快点，我是贝贝哦。你怕、啊、Hello 大家好，我是瘦牙。今天是什么时候？新年的团圆饭。今天是除夕夜。除夕夜什么？就是新年的前一天，就除夕夜啦。今天我们家就非常热闹，就除了我们一家，还有伯伯、我姑姑、我叔叔，全部都会来。去年就是因为疫情，所以就没有过到，所以今年就终于可以过了，而且我回来了，我可以一起过年了。我等下去涂口红。我也涂。你要涂，不可以涂。OK， 我像之前都没有拍过，我们家新年是怎么样过的？可能很多台湾的朋友也不知道，马来西亚的新年到底是怎么样过的。我们下去补个口红比较好，等我一下。OK， 我现在就是趁大家到齐之前来跟大家讲一下。我去年不是没有办法回来过年咩，然后我就想到那首新年歌嘛。你知道那首新年歌里面真是有很多细节，就是马来西亚过新年的一些传统来的，例如说，我们新年呢会打拉米戳底，在这里没有拉米和戳底，就算有也没有几个咖喱。还有很多五麒麟、五狮子。还有一些新年的夜市。还有我们的 shopping mall 都会放很多新年歌，就非常的有气氛。我觉得比起台湾啊，会更有气氛一点的感觉，应该吧。台湾人感觉比较注重跟家人的团聚团圆，我们除了跟家人团圆呢，也会很常要去别人家串门子。但是现在因为疫情，所以不确定今年有没有什么 open house 可以去。在这里没有，老生，老生要唠叨满地，今年大吉大利，六在呀，幺零一零，六在六在呀，有没有六在呀？噔噔，这个就是六在呀，我们要用这个来去，可以放回去了。我们新年前就要来领这个叶子吃，然后就可以去除你身上的霉运，脏的东西。要吃那个水啊，吃那个水。红色宫的各种年饼，红色宫的各种年饼，去找去找去找。红色宫的各种年饼。你去剪头发。嗨，大哥。Hello。这里有很多红色狗的各种年饼，很丑啊你。这个是阿妈煮的，很好吃，阿妈炸的。这个叫什么？素菇啊。然后有虾饼，这个吃吃完了。很多红色狗的各种年饼，爸爸。恭喜发财。红包拿来。很好。今天家里很热闹哦，爸。对呀、啊、对呀、啊。去年没有团圆到是？没有。今年把它全部补回来。菊花还有 green tea， 哦哟，菊花，有很多水在这边。我转一下，我转什么好嘞？你要转转这个 zoom 的这个啦。我是35，然后我有36了。你在讲什么？第二个好的是他讲36了。姑姑。哦，是你的 temperature。知道，我一直喝冷水罢了。我以前是他那个头。我以前是7.4，姑姑，我以前是7.4。我以前给姑姑钱呐、啊，姑姑，我以前37.4。你跟大家介绍一下这衣服吗？是 My Lion Dance。妈妈这种时候就很忙了，她这样。你跟大家讲，你今天准备什么菜？梅菜扣肉、水果沙乐虾、水饺、芋圆。我们刚刚阿爸马上拎吗？拎拎，妈啦，高高。那有老生吗？今晚应该没有捞生，初七才捞生。希望大家新年快乐 ，OK。羊粉们，恭喜发财 ，Fighting！ 新年快乐，跟大家讲新年快乐。新年快乐，大家新年快乐。啊，讲恭喜发财。恭喜发财、啊。哎呀，婆婆你上电视哦。上电视。上电视，上电视。上去，我咋膝盖看哦？叫你手这样子耶。耶！嘿嘿嘿，翻来呀翻来呀！是我叔叔，他很像欧阳震华。是不是哦？我的歌迷影迷大家好啊！家
假会的那两个，快点，我先秀给他们看，你是真的会的。Go。哎，他们讲，我教你的手，然后这样子。发财恭喜！你看他们像波波哥。在这里。错的，就算有也没有几个咖喱。这个也是不简单哦。用八天。可以报我的名字，就会 discount 一块钱，自己讲。没有几个木麒麟，就算有不会跑到你家。就给你。是谁的？不想骗。是谁的？高一点呀。都对。你们也在后面哦，白猪不要让你们。我们要被快点快点。也是不干哦，不要。也是不干哦，不要。杨灿杨灿杨灿，一二三。不要这么你 game over， 新年这么你要穿 game over。那你没有跟2021年的，这是2022年的。哦。哎，等下等下，我有两个手呢。哎呀，佳佳，我有两个手呢。谢谢，恭喜发财，万事如意，身体健康，祝你的女儿越来越漂亮。耶！恭喜恭喜恭喜你！恭喜恭喜恭喜你！祝你有一次不意外就找到 party， 祝你财富到位一九七。你看你看，恭喜恭喜恭喜你！这首歌是谁？哪里？跳舞的。哎，这是谁在里面？听到声音吗？哇哦！一过12点就是像打仗一样，砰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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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砰。哇！第一、第二、第三，哇！第四，夸张！这里是我的妈妈的外婆家。什么妈妈的外婆？妈妈的妈妈。你的外婆家的饼，这是年饼，谁说妈妈喜欢吃年饼？这叫蜜蜂窝，炸蟹柳啊！啊，对对对，哦，炸的，嗨，好，那那给我看，那给我看。菜红包里面看吗？有，有啊，有2个10块钱。是你不是越来越多钱给我吗？我有70块。OK， 等下如果我打来秘密有钱，你给我20块啊。你的红包的钱要存来买什么？一个新的啊，这个刚买哦，又买。这是我的二嫂的妈妈，她是很会打牌的一个阿姨啦。你要进来吗？今年初二，我来请你叫打拉米。打牌的人，那你的电话都应该都不会忘到哪里去。什么东西啊？哦，赶快赶快，开始开始了，开始了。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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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哇！不要看，不要看，棒子鬼，棒子鬼！哎呀，你看他，哎呀，很多灯光红。在这里没有拉米和戳底，就算有也没有几个咖喱。今天年初三，我还在打拉米。Oh my god， 他们要吵架了。感情。对，我们通常都是新年的时候，然后感情不好，然后第二年新年又好回，然后又不好了。OK， 以上呢就是这次新年的一些比较零碎的画面啦。讲真，这次的新年真的是比。
往年哦不热闹很多很多，就是因为疫情，而且此时此刻其实还是在过着新年嘛，今天是年初八，喂，哦，但是你们知道吗？最近马来西亚的确诊是很可怕，因为是新年的关系，连到那个确诊人数已经破一万了，又要回去一万了。Oh my god！ 但是这一次呢，我人是坐在我的家这里去体验这个一万的确诊的感受啦，因为我之前在台湾我都感受不到嘛，那现在可以体验了咯。我身边呢就几个朋友都已经有中了啦，现在我目前是没有事情啦，也希望我跟我家人都不会有事，因为我家里有老又有小吧，真的是最好不要给我中哦，很可怕，所以暂时不会去外面吃饭，不会去任何的 gathering， cancel 所有的 plan。 Thanks Omicron， 在这里祝福大家新的一年呢可以胡啊大财，这个是我发明的哎，这个是我发明的哦，有人比我先发明吗？有事的话那一定是巧合，给认真的认真的，祝大家今年一整年都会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，那么我们就下个影片再见咯，拜拜。